颁发最佳音效。6位打油。最佳音效入围的有杜笃之、汤香竹、吴书瑶、赛德克·巴莱。没打中。温波、王刚，让子弹飞。曾景祥，《窃听风云2》。诺巴瓦李吉旺，大劫王百温，武侠。得奖的是第48届金马奖最佳音效，得奖的是杜笃之、汤香竹、吴书瑶、赛德克·巴莱。从风声流水到枪林弹雨，赛德克·巴莱层次分明的音效设计，也呈现了这段历史的凄美与残忍。杜哥今天没有来哈，然后我要感谢我的那个同步录音的团队，许正一、陈冠廷，陈玉杰、施君耀、周安庆，然后吴建伟，这是很大的团队。然后最主要我想说的是，刚刚那个小东已经谢谢他太太，我想我应该也要哈。我每次在拍赛德克·巴莱下山的时候，也很怕我老婆带的2个小孩不见了，所以我谢谢我的太太蔡芳如，还有我的2个小孩汤永乐跟汤永旭守在家里，谢谢。我觉得非常荣幸可以跟我的老师、跟我的师兄一起得这个奖，然后谢谢评审，然后也非常谢谢导演给我们深色盒子这个机会。然后那汤哥既然是代表同步录音组，那我就代表后制录音，我们深色盒子后制的郭哥，还有小一、小草，还有其他。对，现在突然忘记了其他小朋友们，谢谢，非常感谢，谢谢。谢谢颁奖人，也恭喜得奖者。